因为那个串联跟并联是在我们电路里面呢一个很重要的接线模式啊，因为那个串联跟并联的那个概念很抽象所以我做了一个实体的模型，就像我手上拿的这个实体的那个串联跟并联模型。那我现在先来介绍一下并联的模型所谓并联就是我们用比较口语化来讲，就是你的火线啊是现在我手摸的这个红色的就是火线的部分全部接在那个一起那中性线白色，我现在我手摸的白色线啊，全部把它接在一起这种接线的模式啊叫做并联那另外一种那个解释就是说，如果我们电路是接成并联的话，从外观这样看的话就是至少会有2个回圈这边是台电这边从台电这边来的话这样是1个回圈，对这样是第2个回圈然后这样是第3个回圈所以以电路外观来讲除了刚刚讲过了，右手就是所谓的火线全部接在一起，左手就是所谓的中性线全部接在一起以外另外从外观上判断就是接成2个回圈，这样在1个回圈嘛2个回圈、3个回圈以上的这一种的话，叫做并联那并联的话就是说，我们电路的特性就是第一个电路、第2个电路、第3个电路，它的回路是独立的你看第1个回路这样是自己回来从台电来，从第2个回路回去，从台电来，从第3个回路回去，也就是说第1个回路跟第2个回路跟第3个回路中间互不影响。第1个回路的灯泡有坏掉的时候第1个灯泡完全不受影响，第3个灯泡不受影响。第2个灯泡坏掉的时候第3个跟第1个灯泡完全不受影响。第3个灯泡如果坏掉的时候第2个灯泡、第1个灯泡也不受影响那并联还有一个特性就是，你看电压这是台电的电压，如果在我们台湾的话，家里面的电灯是110的嘛那第1个灯泡如果我们把它接成并联的时候第1个灯泡的电压从这边从火线到中心线这边是110，第2个灯泡一样也是110，第3个灯泡也是110但是它的电流就不一样电流总电流的话就是会第1个灯泡的电流加第2个灯泡的电流加第3个灯泡的电流，也就是说，这种变成电路的时候它的那个电压是相等，第1个回路电压、第2个回路电压、第3个回路电压是相等它的总电流会相加就是从那个火线出来的这边到回来这边它的电流会是第1个灯泡的电流加第2个灯泡电流加第3个灯泡电流，也就是说，如果第1个灯泡是1安培，第2个灯泡是2安培，第3个灯泡是那个1安培那这样加起来就是1加1加1回来的时候就会是3安培这个是并联的特性那好，那我们现在再来介绍一下串联的特性。我现在把这个那个串联的那个电路再来做一个模拟我现在手上拿的这个就是那个串联的电路好，那接着我们来介绍一下串联的电路在我们的那个家里面的偏里面除了并联以外，另外叫串联那串联的话，从外观上看的话就是火线接中性线，中性线再接火线，那个火线再接中性线，中性线再接火线然后再来是火线再接中性线，那就像家里面的香肠一样把它串成一串这样叫做串联。那从外观上看的话就是说，不管你是1个灯泡、2个灯泡、3个灯泡从外观上是1个回圈这样的话就叫做串联那串联的话，因为是同一个管子嘛所以从第1个灯泡、第2个灯泡、第3个灯泡这样看起来的话它的电压会是那个1/3如果这里是110的电压的话，那第1个灯泡跟第2个灯泡、第3个灯泡中间，如果它瓦特数是一样的时候，那第1个灯泡它的那个电压就会大概在35左右，就除以3了就电压变小那电流的话，因为是同一个水管嘛，你看是不是一个回圈同一个水管，所以它的电流
就会是相等，哦，所以串联的特性的话，它只是电流会相等，但是电压会是第一个灯泡的电压加第二个灯泡加第三灯泡的电压等于总电压，哦，这是那个串联的特性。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说，当我们的那个灯泡，哦，就是负载，哈，它那个瓦特数有相差悬殊的时候啊，小灯泡会亮，哦，大灯泡不会亮。你跟它想象成那个，因为我们的范变少了，就是总电流变小了嘛，因为总的电阻变大，哈，所以小灯泡啊，哈，它就是小孩子，哈，它那个因为电流就是饭嘛，哈，那饭剩下那个一点点，哦，所以小孩子吃一点点饭就饱了，所以它可以做光。那大人的话要吃10碗饭才会饱，啊，现在只有剩下1碗饭，所以小孩子吃了他会饱，可以做光，会跑步，哈。那大人的话要吃10碗饭才会饱，所以大人不会亮。等一下我再用实体的电路来模拟给大家看，这个就是我用那个模拟的配电板模型，来示范给大家看，从外观上看，就是火线接中心线，中心线接火线，火线再接中心线，这样一直串接，像香肠一样串接在一起。然后另外只有一个回圈，这种的话，这种电路的话叫做串联，那等一下我再来用实体的配线的模型来跟大家介绍，好，大家好，接下来我用这个那个实体的电路配电板，来跟大家那个介绍一下我们那个串联跟并联的实体的配线，它的功能上有什么差异，那我们先来介绍一下这个实体的配电模型板上面的一些器材，这一个我手上摸了这个黑色的这个部分呢，就是所谓的这个乌龙式开关。那乌龙式开关有分那个一批的，之前我们有大概介绍过一批，这个乌龙式开关就是1级的，那1级的话就是我们专门在关火线的，那如果2个连在一起，像这个连在一起的话，它就是那个可以同时关那个2条火线，那因为我们今天这个练习的时候，我们要那个就是为了那个开关便利性的关系，所以我们把中心线也一起关掉。实物上在家里面的时候啊，如果像这个有白色线是110的回路，我们是用一批的就可以了，就是这个开关就用1级的就可以。那无论是开关还有另外一种3批的，这个有没有？这个3个连在一起的这个这个就是3项的，就是家里面如果有3项电路的时候啊，我们因为3条线都是火线，所以我们就要用这个3级的开关，这个叫3批的，所以你如果从乌龙式开关的辨识的话，1批的就是110的，2批的这是220。那今天我们配电板上其实是用110的电路来测试。那因为我们为了要那开关方便，所以我们就是用2批的，其实用1批的就可以了。那如果是看到这个3个连在一起的，这个叫3批的，这个就是3项的。那好，那这个乌龙式开关就是为了等一下我们便利我们接电的关系。那这个就是写一个 A， 这个是安培，然后 A 底下画一个虫，这个就是交流电流。等一下我们要配电的时候啊，要看这个串联跟并联它的电流的这个变化。那底下这个这个叫弹系棒，就是 terminal， 就是那个端子台，端子台就是方便我们锁线跟拆线。底下这里有一组，等一下我们这里要接一组电，那个这里要接一组电，那这个就是我们要插到那个电源的一个插头，方便我们做拆卸。那我们现在来配电给同学看一下。刚刚这条线有脱落了，所以我把它再接起来。这条线白色的就是中性线。我们再复习一下电路里面就是要这个回路的概念。所谓回路的概念就是有2条线的概念了，就电从台电这边来，从台电这边来，然后到家里面的电器，然后再回台电去。中间主要一条线是脱落了，那这个回路就没有功能。所以不管是110、200，有碰到白色线就110，一定是要有一个回圈，这样叫回路。如果是220也是一样要有一个回圈，差别在这种有白色线的是110，那如果没有白色线，2条线就是220。这是回电里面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回路的概念。所以我们这个地方也是2条线的概念，同学们看到这里也是2条线的概念，一条是红的，一条白的。红的顾名思义
就是它会电人，就是火线，然后白色线就是中性线。所以你看到电路里面，如果它有照规定做，有白色线的话哈，就是那个110的电路哈。那我们现在为了节省时间哈，所以我们这个这个灯头了哈，上面的这个线呢，我们已经把它接好。锁线的时候啊，这边要拨1.6公分的长度哈，然后锁这个锁线螺丝的时候就要顺时钟绕，这个螺纹要顺时钟绕哈，这个线头啊这样顺时钟绕，然后白色线呢就是要锁这个螺纹哈，这个是我们之前介绍过哈。那我们要接线的时候啊哈，就是要把这个我们先来接并联电路，所谓并联电路就是火线，然后右手这边的火线，红色线跟红色线全部接在一起，左边这个中心线啊，跟那个我所比的这一条中心线啊接在一起，这个叫那个并联哈。我把这个第一组灯的那个线路啊哈，先把它接起来哈，拆开这个弹吸棒，就是这个端子台的螺丝哦，把红色线火线就是接在原来电路的火线的位置哈，白色线接在原来电路的中心线的位置。第一个电器啊哈，我们先把它锁上来。第一个灯头的回路，我们先把它锁上来。好，就这样，看起来就是这样的哈，就是这样接，啊，就是这样接哈。那好，我们再把第二个灯头的这个电路啊也是一样哈。这边白色线就是手螺纹，有没有哈？螺纹就是手容易碰到的地方，因为我们手螺纹容易碰到嘛哈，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要接不会电成这条白色线螺纹，这里就是螺纹，有没有看到哈？那相对的另外一条线呢，就是手螺纹对面的中间这个就是火线哈。那一样哈，并联的概念呢哈，就是白色线接白色线，红色线接火线，这个就是并联概念。那我们把这两条线我们把它接起来哈。把这个弹吸棒啊，就是端子台，它的好处就是可以很容易的拆卸哈，把它接起来。那这边也是把它接起来。那你也可以用另外一种说明，就是红色线就是会电人嘛，它实生在我们人体的话，就是它比较有力量嘛，就是右手哈。那白色线就是中心线，我们要把它写就是左手哈。红色线全部接在一起，白色线全部接在一起，这种接法叫并联哈。你也可以把它想，右手就是红色，右手全部接在一起，左手全部接在一起哈。好，那接完以后，我们把这个要先检查哈。看有没有短路，电路不管是电灯也好，插座也好，其他的那个回路都一样。我们要先用三用电表来测一下，看有没有那个短路哈。短路的话，我们就要检查到哪里出问题，不然你把它送电就会危险。那我们用三用电表的 BB 档，让它变哈。有声音代表短路哈。好，那我们接到 BB 档以后啊，我们就是一样哈，这个探针到这个乌龙式开关的这个地方哈，因为交流电没有真无，所以你这个这样测跟这样测哈都没有关系哈。红探针在哪里？就是没有电的状况下才可以测哈。好，那你什么时候要用电压档？什么时候用电流？现在因为还没有电，所以既然没有电，就不是电压档，也不是那个电流档剩下就是欧姆档哈。欧姆在我们的那个三号电里面就是这个欧姆呢，这个欧姆就是200年前德国的科学家那个我们为了纪念他，所以用他的名字来作为电阻的单位哈。好，那现在测试完以后啊，没有短路，我们就可以把灯泡接上来。这个是第一个灯泡。上次我们有介绍过啊就是说如果我们接成并联的时候啊电压是相等的就是第一个灯泡的电压跟第二个灯泡的电压是一样的就是交流电那我们要看一下两个灯泡接上来的时候啊它的这个电流像这个 A 就是电流，有没有 A就是电流A 电流。那我们看一下它电流的变化我们把那个电把它接上来然后看一下这个电流的变化，把这个把它插上来你看这边电流接近1安培那1安培的话如果我们把它乘以电压110的话就相当于这个灯泡两个加起来110然后乘以电流，这样我们算1比较好算就是110瓦。
那把它除以2的话，这一个灯泡大概55瓦。哦 ，P 等于 VI 嘛，啊，现在 V 是110嘛，好，等一下大概114，我们用110比较好算哦。然后这个这0.9我们算1的话，哦，就是110瓦。好，啊，2个灯泡啊，哈，就是加起来就是那个两个灯泡的电流嘛。比如我们把第一个灯泡把它关起来嘛，你看第一个灯泡关起来的时候，电流是不是变小？能看到？哦，所以2个电流是这样相加。第二个灯泡我们转起来是这个很烫哈，你看。如果把这个灯泡关起来，它电流就变成0了哈。所以第一个灯泡亮，哈，跟第二个灯泡亮，两个的亮度啊，哈，就是原来它瓦多数的亮度。第一个灯泡坏掉了，第二个灯泡没有受影响，哈，第二个灯泡坏掉，第一个灯泡没有受影响。这一种接法的话，我们叫做那个变量。那我们来量测一下它的电压哈。我们用这个数位的比较清楚哈。我们先把这个灯关掉，这样比较不会那么刺眼哈。把它切到那个交流电压档，交流电压，能看到哈？这里是交流电压。啊，如果它有些没有写中文的，写一个 V， 这里有一个虫的哈，代表正负这样交互流动，这个代表交流电压哈。好，那我们把它测一下这两个值有没有？115，刚刚讲哈。好，好，反过来也是一样，你反过来这边也是一样，有没有？交流没有正负，哦，你要红针在右边，红针在左边都没有关系哈。这个是那个并联电路哦。那并联电路的话，就是电压相等，然后电流会是相加。第一个灯泡电流加第二个灯泡电流哦，这个是那个并联特性。然后第一个灯泡的回路是独立的哦，第一个灯泡它的回路是这样回来，第二个灯泡是这样回来，所以两个回路啊互不影响。哦，这个是并联的特性，电压相等，电流相加，然后两个回路独立，一个回路两个回路哦，所以两个回路是不影响，这个就叫做并联电路。好，那等一下我们再来做一下串联的电路，我们先把这个关起来哈。好，大家好哈。刚刚我们介绍完那个并联电路啊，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串联的电路哦。那现在介绍一下这个模型板哦。这个我手上摸了这个啊，就是乌龙式开关哦。那这一颗的话就是电流表啊，主要是来观测我们串联电路跟并联电路。刚刚用并联的时候啊，接近1安培啊，就是电流是相加。那等一下我们把这个串联电路接好以后，看到电流会变成多少。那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弹吸棒，就是端子台哦。那并联电路的话，就是等一下我们要接一个灯泡在这边，另外接一个灯泡这边哈。那就是红色线接白色线，白色线的红色线，然后这里再接一个红色线这样过来。好，那为了节省时间呢，我们就先把这个已经把这个灯泡的这个模型板呢把它接好哈。那红色线的话就是接中间这个点，那白色线的话就是接螺纹啊。那螺纹的话就是我这样弄比较清楚啊，就是手上会碰到这个灯泡的这个螺纹，因为你换灯泡的时候手会碰到它，所以如果这里是接一条线的话，当然我们这个是要接白色线，这样比较不会被电到哈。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那个白色线呢要接螺纹，有没有？这条手上摸的这个就是这个的螺纹的意思，因为两个要接在一起哦。好，那为了节省时间，我们已经把这个吊式灯头的这个线接好，一边接火线一边中心线啊，中心线接螺纹啊。我们现在把这个电路啊模型先把它接上来哈。那串联电路的话跟并联比较不一样，是并联的话是红色接红色，白色接白色哈。那串联的话就像我们家里面的香肠接成一串所以红色线要接白色线所以接法跟刚刚是完全不一样来，我们把这个弹吸棒的这个线先把它接起来这边接这里。好，这个就是我们第一组的灯泡的电路那再来第二组的话，我们为了节省时间，这个已经也是一样接好了接好了一条是接那个白色线，白色线就是螺纹，另外一条也是接红色就是中间这点那这里因为我们要让回来，所以这个地方我
们要一个短接线把它这样接过来。那白色线当然就是接红色线哈，白色线接红色线，就正接负接正哈。那并联的话，就是所有的火线全部接在一起哈，所有的中心线全部接在一起，所以接法完全不一样哈。那颜色只是一个代表啦，你全部用绿色还是一样的哈。那这个串联的电路啊，刚刚我们并联的话就是一个回圈2个回圈嘛哈。那串联电路的话哈，不管接几个灯泡，2个灯泡、3个灯泡，接起来会只有1个回圈，有没有看到？只有1个回圈哈。所以我们要接这个回圈是相当于这样一个水管哈。所以接成并联电路的话哈，它的那个什么电压会除以2哈，因为这里如果是110的话。这里会分配到110，这里分配到55，这里分配到55哈。那可是啊，总电流的话会变小，为什么？因为这里是一个电阻，灯泡就是电阻嘛哈，再加上这个电阻，所以总电阻会相加。总电阻相加就是总电阻变大，总电阻变大，总电流就会变小。不然等一下我们看的这个这样子以后，我们看这个电流表就知道哈。好，那我们现在把这个灯泡把它加上来哈。灯泡加上来，那我们现在把那个电把它插上来哈。刚刚其实我们要先量哈，要先量看那个有没有短路哈。刚刚我们少做一个动作哈，不管并联串联这种电路插座开关弄一样，一定要先测量哈，这样比较安全的哈。一样用三用电表的这个欧姆档，然后我们去 BB 档这个地方，好，如果短路的话就有声音哈。那我们测，这两个地方，电源的这个地方哈，你要交换也没有关系，没有声音代表没有短路哈。好，那这样测量完以后啊哈，我们就要把这个灯，我们先用瓦特数一样的哈，看看哈，跟刚刚并联有什么差别？你看是不是刚刚并联的时候啊，灯泡啊那个亮度是很亮，它现在变成一半。为什么我们刚刚不是强调说并联的时候电压相等，所以每个灯泡分配到110，所以它亮度很亮。那因为串联的时候啊，它那个就分压嘛，比如说这里是110，那这里就会变成55，所以它就把它变暗了，那这里的电流，你看刚刚是不是接近你看这个电流是不是变小了？刚刚是不是接近1安培？刚刚我们接成串联的时候啊，这里是不是接近1？那现在变成那个大概3点多而已哈，所以整个电流会变小。那整个电流变小的原因是因为这里是一个阻抗阻力，这里一个阻力，所以阻力变大的时候啊，水就比较流不过去哈，所以水流就变小。水流是电流哈，所以这层串联电路啊哈，它的那个什么电压会变小。而且电流也会变小，电流变小的原因是阻力相加嘛。那这两个灯泡所经过的电流是一样，因为什么？流经同一个水管，同一条粗细的水管流回来，所以这个灯泡如果你这样看的话，大概3.1，这个是那个0.31呀，0.3，因为这里叫的是1嘛，0.31，流回灯泡的电流是一样大，那如果我这个灯泡坏掉了，然后这个灯泡坏掉了，另外灯泡也坏掉了，看，一个灯泡亮，这边也是一样，很烫，那如果我现在用一个这个那个针嘴钳呢，把底下短路，然后接起来，另外一个灯泡就亮起来，有没有看到？把它短路，有没有？这个就是bypass的意思，我的bypass这边一样，有没有看到？这个做这个要很小心的哈。好，那如果我现在把这个灯泡啊换成小灯泡，看它会怎样？小灯泡，看它会有什么差别哈？很奇怪为什么换成小灯泡以后啊，大灯泡不亮哈？事实上不是大灯泡坏掉是因为我们用形容词啊
因为电阻变小了嘛，我们把它想成那个灯泡跟人一样，要吃饭才会做功嘛。那我们人是真的吃饭哦，灯泡是吃电流。现在总电流变小，我们都想要原来是有10碗饭供应过来了，现在因为电阻变大，剩下1碗饭。那1碗饭呢，这个小孩子啊，他吃1碗饭就饱了，就会做功了。可是大人要吃10碗饭这样1碗饭给他吃，所以大人就没有饭吃，他就不会做功。所以灯泡没有坏掉，只是他因为吃不饱没有办法做功。你这样想象，他比较容易记住。那如果我现在用这个一样用短路的把这个短路起来大灯泡就会做功。我不要给小孩吃，他会做功了他要做功了。那假如说我现在那个这一颗你看所以它这个大灯泡没有坏那串联的特性的话，就是说，其中如果有一个灯泡坏掉，另外一个灯泡就不亮了，有没有？一个灯泡坏掉，另外一个灯泡就不亮了，这是特性，不是缺点这一层串联的时候就是它会分压那如果我们照实际上来讲的话为什么大灯泡会亮，大灯泡不会亮，小灯泡会亮？好，我们用这个来测一下这个是那个电路的模型。我们现在把这个拔起来我们来测一下它这个灯泡上的电阻我们现在测一下，这个把它切换到200这个地方来这样测20这个大灯泡的电阻是23，这样测了这样测的比较清楚一个测这里，测它里面的灯丝的电阻大概20左右大灯泡电阻20。那看小灯泡的电阻，小灯泡的电阻这个电阻要大大概大概180几大概200左右刚刚是那个大概20左右，所以差了大概5倍差大概5倍。那如果我们用那个欧姆定理来看的话我们用欧姆定理来看的话，它最主要就是因为 V 等于 IR 嘛欧姆定理我们用欧姆定理来看的话，欧姆定理是 V 电压，这个是电流，这个是电阻那这个电流是固定因为同一个水管嘛串联的同一个电线，电流固定那小灯泡电阻比较大，所以它可以分配到比较大的电压因为大灯泡电阻比较小这个电流固定，所以那个大灯泡的话，它分配到比较小的电压。所以如果就实际上的物理现象来看的话，大灯泡之所以不会亮，是因为它分配到电压小；小灯泡之所以会亮的话，是因为分配到电压大。那它之所以分配到电压大，就是因为 V 等于 IR， 就是欧姆定理。欧姆在200年前做试验出来的I 是固定，小灯泡电阻小所以水管系水流阻力大这个意思R 大。所以相对乘以固定电流的话，相对它的 V 就会得大那我们如果用实际上电路来测一下它的电压，你就可以知道它分配到电压我们这样来测来看一下它分配到电压现在这个小灯泡上，我们用这样测这一点跟这里，然后它可以，它后面的电压是112.9大灯泡这边的话
是分配到1.1伏特，有没有看到？1.1伏特。那个小灯泡这边呢，就分配到112.7哦，这是 V 等于 IR， 因为 I 固定，这个小灯泡的 R 很大，所以 V 就大。这个大灯泡因为 V 等于 IR， 它 I 固定 R 很小，所以它只有分配到1.1，也就饭吃少了就电压很小，所以它不会亮所以串联电路这是有它的特性。那实际上回来，那生活上哪一个地方会用到串联，比较变联？等一下我再来做介绍好，以上就是说我们那个串联电路的那个功能的介绍谢谢大家，谢谢。